大家好，我叫文姿伟，是香港土生土长的85后。我在2019年就确定来到成都发展，因为成都是一个非常之有包容性的城市。有很多人说成都是很慢的节奏，但是我体验过成都的早晚高峰，是跟香港的节奏非常之接近。香港青年来到成都，成都这边是会有很多不同类型的机构去协助香港青年在这边发展的，在这里可以孵化他们想在成都发展的创业项目。川港青年创新创业社区可以提供到一个初期的落脚点，如果他们想找工作的话，他们会提供资源的对接，让香港的青年他们的专业可以找到对应的工作，不定时的举办很多香港青年的交流活动，比方说有一些嘉年华会，还有公益活动、企业招聘的沙龙，现场也可以解答到香港青年来到成都的一些工作的困惑。